看看啊，这是卡斯洛，这个大娘你也收台摆着，啊咋卖的？啊，咋卖的？ 1600，好家伙，几个月了？这虎斑了，到4个月了。怪壮了呀！嗯，那打了几针疫苗了？ 30余秒。你能掰开我看看压不？行。哟，压大钱压都涨了，1600还能便宜不？你看1500吧，我的。下去1500了。你那两个是啥？卡斯恶霸，卡斯罗。哦，这个是恶霸摆着。嗯。这几个月了，通常哪有咬的？咬的摆着，不是皮肤病吗？不是的。行，那你抱过去吧。虎斑的有纯黑的吗？在哪里？哦，你得便宜点，虎斑的没那么贵。虎斑的大是那个老妈妈给我1200。你要1400你就打吧，对吧？哦，行，这个比那个大，这个得有20斤了吧？那是8斤。这是黑的是吧？有28斤了。看看这个哈，哎呦，这大娘喂的狗怪好嘞。这就喂的第1年喂。第1年喂？多喂的这个狗。其实要这些大型犬的可多了。你看这狗，疫苗都做齐了，放进喂养。黑的是1600是吧？黑的1600。虎斑的1400。对。这是3级价是吧？疫苗都做齐了哈，看看哈，这是老版的那个卡斯罗，不是那种脸上带褶子的哈。正宗的卡斯罗都这样的，老版的，你可以在百度上查一下，可以在西瓜视频和抖音上查查这个老版的卡斯罗，最早的都是这种版本的卡斯罗，这种卡斯罗比较敏捷，灵活一些哈。看看那个虎斑的，他说最少1400，估计哈1200能拿下。这个呢，应该在1400-1500。这样的卡斯罗啊，这还带一点雄化来，这样的骨骼比较健壮，嘴巴稍微有点长，有喜欢这种版本的，也有喜欢那种短嘴的。当然来了，这个恶霸，这个恶霸咋卖的？恶霸3000。恶霸3000，公的母的？母的。公的哈3000，这嘴巴有点长了，跟卡斯罗嘴巴一样了。这是咬的。这是咬的吗？对。哦，这个是几针疫苗了？都是3针。都是3针哦。行，这该回家了，这还能再便宜点不？我说虎斑的卡斯罗。这个吧。虎斑的卡斯罗。虎斑的。再让哪天？你要都1300。这个呢？这个黑的呢？黑的1500。黑的还1500哦。行，那大家又该去搬运工了哈，宠物搬运工又去哪去了？想要这个1300，这个确实大了20多斤了，1300也可以哈，1200也能拿到。要是真心正的给他1200，他绝对卖；给他1000、1100可能不卖了，1200有把握能拿走哈。那个虎斑的，这个基本上都在1500左右，基本上都在1500了。这个耳朵剪的也挺好的哈，在笼子里面，还有什么？我看这个这个恶霸有点瘦长了，身子没围起来，是小公狗。又来了，哟，这个头版也不弄了，真是。你长得好喂，你喂那小来的，你喂不小喂对吧？你看这个，你看看，你这个肚子，你看个眼了，这个啥？你看看。是，大娘。叫你看看。这个真不能。咱第1年喂过，俺没喂过，我第1年喂，你看俺是。人家就喂的这个卡苏罗吗？还有其他品种吗？有菊贵。比熊。恶霸。牛。八牛。哦，就这4个品种。拉布拉多。哟，那喂的不少嘞，第1年喂那些品种。你看这卡苏罗，大娘喂的卡苏罗真不能。俺是4个卡苏罗哦。行，大娘，我以为留你个电话。好的。有要的，你明天还来吧？来，我看看人家那个人上家拉去，谁知道？要完卖是人家。谁知道他打电话，他要4个。他要4个。哦，行。还有14个。家里有14个卡苏罗了。你家是哪的？住在。哦，行，我留你个电话，大娘。有要的我可能给你要完了。价格也不高，黑的1500，虎斑的是1300是吧？行，今天都到这里吧。大家落慢点哈，大家。好。